蓝忘机闻言一愣，手指不自觉地攥紧了小团子的肩，不知怎么，颇有些紧张地问了一句：“你想走吗？”小团子察觉出肩膀处的力度，沉默不语。他不知道啊，他知道自己没资格拒绝别人的好意，更没理由任性的不接受别人的安排。说不定是因为他在这里太添麻烦了，才会被安置到别处，是自己太过分了，给别人到处添乱，真把自己当成不懂事的小孩子了。可是，你想走吗？他不想走，他想留下，想留在漂亮哥哥身边。似乎过于贪婪，可他真的想留下。他贪恋那种温暖，贪恋那久违的安枕，他贪恋在他身边的感觉。那是他的光，仿佛阔别已久，又从未离开。见那小家伙低头不说话，蓝忘机有些慌乱，自己语气是不是太急或是太重了？小魏婴极其敏感，小孩子思维又极其跳跃，小魏婴会不会理解错意思？他会不会觉得自己在赶他？自己因不善言辞而被魏婴曲解意思已经不止一次了。而且魏婴会不会真的想走？原本他觉得魏婴是不想走的，小魏婴缺乏安全感，他应该会留在这里，而不是去一个陌生的地方。可当年魏婴可不就是跟着陌生的江风眠去了陌生的云梦？不一样的，他努力告诉自己，可到底哪里不一样，他说不出来。哥哥，蓝忘机猛然抬头，那小团子眼睛红红的，却硬是挤出一个很灿烂的笑，与少年魏婴如出一辙。阿英多谢哥哥近日照拂，只是阿英太给哥哥添麻烦了。如果小团子回忆着爹爹与道友交谈的样子，像模像样的双手抱拳，学着官腔，刚开始软糯声音却不失利落，一副小大人的模样，只是越说越是觉得喉咙发堵，哽住了一般。别怕，我在，阿英别怕。做噩梦了？以后我护你。还疼吗？他真的不想离开。魏婴，蓝忘机不知哪里一股热血冲着头，连名带姓的叫着那小团子，不麻烦。小团子的大眼睛睁得更大了，整个人都定住了一般。留下来。少年看似仍旧淡定，耳朵却已经红得一塌糊涂，语气让人动容。蓝忘机觉得自己用尽了前10几年的勇气。万一呢？万一魏婴是真的想留下来呢？哪怕只有一丝念想也好，少年的喜欢是如此的青涩、纠结、复杂，却又单纯到可爱。他根本不去想魏婴以后喜不喜欢他，魏婴能不能变回来，他变过来会怎样。他只是见不得那人丝毫的难过，他只是想在他噩梦时陪他，他只是想陪他长大就好了。魏婴到了云梦是不是一个人住？他晚上会不会害怕？他做噩梦怎么办？谁安慰他？他如果像那次一样哭到背过气去，岂不是很危险？蓝忘机越想越害怕这个小团子离开，恨不得直接将人12时辰带在身边，片刻也不离开。留下来饱读诗书的蓝二公子斟酌了半天语言，真的不麻烦。此时他对自己的不善言辞痛恨无比，可对于小团子来说已经足够了，我可以留下来。嗓音颤抖，分毫看不出方才镇定的模样。蓝忘机心里几乎拧成一团，将那小团子搂在怀里，没事了，魏婴，留下来。将那温软的身体抱在怀里，恨不得揉进骨血，却又怕弄疼了那小人儿。至此，蓝二公子才算是体验了一把年少冲动。那小团子用2只小短手抱住蓝忘机的脖子，将自己牢牢挂在蓝忘机身上，小猫一样用脸蛋蹭着蓝忘机的耳朵。若是此刻长了条短短的小尾巴，怕不是要摇出花来。小团子好哄极了，此刻听了自己可以留下来，恨不得把自己原地爆炸升天。哥哥不嫌弃他。哥哥，阿英很聪明的。阿英会洗衣服，还会叠被子。阿英可以给哥哥打扫房间。洗衣服。小团子一脸认真，脸蛋鼓鼓的，掰着短短的手指竖着，模样可爱极了，让人恨不得在他那白嫩的小脸上掐上一把。可看在蓝忘机眼里却是心疼的警卫鹰，你什么都不用做，一把抱起小团子起身留下就好。小团子愣愣地看着蓝忘机的侧颜，小爪子忽然碰了碰蓝忘机的耳垂，哥哥你生病了吗？你耳朵红了好热。说着，小手又紧张地贴上了蓝忘机的额头，小脸都蹙起来了，一副着急的小模样。
柚子的小手过于绵软，兴许是方才下的，冰冰凉凉的，贴在额头和耳边。蓝忘机脚步一顿，连脖子都红了。一只手把那小爪子握住，是你手冷。哦，小团子眨巴眨巴眼，看着蓝忘机的手。少年的手修长白皙，平日里抚琴执笔，指尖留下了薄薄一层细茧。那只手轻松将小团子的两只小爪子握住，无意识地摩挲着，似乎携了灵流，暖意顺着指尖流过四肢百骸，最终汇聚为心口处的温暖。魏婴，小团子忽然出声道，稚嫩的奶音说不出的软糯。蓝忘机看着他，小团子眼睛眨巴着解释，哥哥叫阿英魏婴。蓝忘机点头，小团子念叨着魏婴。魏婴忽然又说，娘亲总是叫爹爹阿泽。提到爹爹和娘亲，小团子眼睛都亮了。但有一次放河灯，我听到娘亲叫爹爹哥哥，爹爹就把娘亲抱起来，举那么高，小手比划着，举到头顶，努力表示出很高这个概念。蓝忘机稳稳拖住小团子，眼神温柔地看着他。别人都不叫爹爹阿泽，娘亲说只有亲近的人才能这么叫。小团子歪了歪头。娘说叫小名和叠字代表，喜爱。小团子看着蓝忘机，眼神亮晶晶的，带着十足的期待，仿佛是讨奶的羊羔。蓝忘机未能理会他的意思，了一声。小团子的笑脸垮了下去，闷闷的哦了一声，肉眼可见地蔫了。安安纷纷的不说话了，只盯着二人仍在交握的手。自己太得寸进尺了，之前哥哥可能是不知道这层含义，才叫过几次阿英，眼下知道了，他忽然有些后悔说出刚才的话，又有些许失落。原来在哥哥眼中，他和哥哥还没好到可以叫小名的程度。蓝忘机见那小团子忽然安分了，不禁疑惑，只见那一小坨坨安安静静地窝在他怀里，乖巧的一言不发，只是小脸皱着，小嘴咬着唇瓣，一副委委屈屈的样子，鼻尖红红的像只耷拉耳朵的小兔子，就好像快要哭出来了。蓝忘机心里一紧，忽然想起方才那期待的眼神，难道是因为……喉结滚动了一下，蓝忘机轻轻吐出二字：阿英。小团子一愣，瞬间活了，对上蓝忘机的眼神，觉得自己的小心思被看穿了，窃喜的同时又好像有些不好意思，把头埋在了蓝忘机怀里，蹭了蹭，柔软的头发更蓬松了。阿英喜欢哥哥，奶音可爱的紧。蓝忘机一愣，半晌后低声道：我也喜欢阿英。小团子不好意思的又往蓝忘机怀里拱了拱，